好你个王八羔子，又在藏东西。就是故意让你看见，然后再把它吃了，让你防不胜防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小子等着瞧。老师了，来啦！爸爸，今天面条跟西瓜你吃哪个？我今天没什么胃口，我就吃西瓜吧。你吃面，那我就吃面条了。你吃吧，一个不准后悔。不后悔，我后什么悔呀？吃你吧。行，那就吃西瓜吧。这可是你自己选，饿肚子可不能赖我啊！不行，另个家小黄豆护食。这娘们儿是真笨，这个套子往里钻。那你再吃一个吗？不吃了，不吃了，一会儿我的西瓜吃不下。对，要吃饱了西瓜都吃不下了啊。还在做梦呢。爸爸，再倒点香油嘛，再搞点。怎么好吃啊？好吃啊，很脆很嫩，面的很好吃。爸爸，我吃饱了，你吃你的大西瓜吧。那好，那我吃了。怎么是在这里呀？老公，是你给我的惊喜吗？走开，走开，烦死了！